Welcome to my lucid dream. This is a每款鸡尾酒都应该有它专属的名字。什么女人呢？就喝什么酒，这个就是你的味道。所以名字？独家记忆。独家记忆。独家记忆。喝下去的时候有一点酸。后味呢，有一点苦。哇，用酒在投诉我。也是，我们第一次在这碰面的时候，我好像就喝多了，吐了你一车。明明是早晨起来晨跑锻炼，但又不小心压断了你狗的腿。你陪我去山里试飞，结果我们一起被困在山洞里。想想我们在一块的时候，还真是没有什么太美好的事情。还有我在这里，把手环弄掉了，也是带给你不美好的回忆。这个手环，我不想再修了。所以呢，这次戴上以后。生日快乐！这大老远的，请我们来这儿吃狗粮啊？那不然去哪儿吃？我给十月过个生日，你们俩来干嘛呀？这才什么时候啊，就你们我们的了。都说谈恋爱的女人智商为零，我看你啊，连情商都为零了。你们俩能不能学学人家郝杰和欧阳琪，看看人家多有眼力劲儿？他们俩自驾旅游，玩得正嗨呢。所以说啊，有意思的地方多了去了。你们俩为什么非得来这儿啊？我们可是正式被邀请来的。哦，不对，我本来是打算请所有极客飞行的员工们都过来可以庆祝一下，但是我想了一下，我还是不想他们呢看到你现在这个样子。我怎么了？一心只忙着谈恋爱，无心正事。哎，你错了，我就是他的正事。你们俩现在就是像一对冲动谈恋爱的小情侣，受不了你们了。喝酒喝酒，哎，倒酒。就为你们俩的冲动干一杯。哇，那你们每天都得为我们干一杯了。我们每天都冲动一次，真的好麻烦。来，干杯。生日快乐。十月啊。又是弹吉他装琴声，想当初在特训营，你就是这么给女教官。哇，生日蛋糕呢，必须要趁热吃，不然凉了对身体不好。你记不记得你和女教官那天说了什么，让我们少跑了5公里？什么女教官啊？我没有啊，我只知道你每天晚上都跟着人家。不是，你跟我女教官。